船长航行通过浮冰区，全船都被冻住了，变成了冰雕。船跑不动了，全体船员冒着零下35度严寒出兵，风吹到脸上，像刀片割的那样疼。有很多朋友们说，想航海，想当海员，这样的工作你还羡慕吗？朋友们，能为负重前行的我们点个赞吗？船长在这儿谢谢大家。